今天把这个蓝莓移栽了嘛，移栽放到这个地方。这个就是从弗朗兹密西下来这样的一个粉红蓝莓，然后用这个大概是35厘米深、40厘米宽这样的一个种植袋，然后这个土还是放少了一些，可以更高一些嘛。那目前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，对这样的一个小蓝莓应该可以了。等之后如果说要换盆的时候，再好好处理一下，比如说再给它加一下土啊，重新出一下底肥啊之类的。然后目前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，对下面铺了这种陶粒嘛，铺了大概4厘米左右，然后对上面又铺了一层放着防水。这个当时把这个小盆把它从小盆拿出来的时候，它的根系已经变黄了，就是还是比较缺水的这个样子。那一会儿给它浇个定根水呢，基本上就结束了。那这就是这样的一个简简单单这样的一个更新吧，就是把这个蓝莓已经移栽了，之后的话就看它能不能好好长起来了。